新登录一下。好的。在哪里重新登录？好像就是在这里。这里在哪里？达人。点这个会有吗？达人工作台。还有看。就是刚刚有听到，就是我说的内容的，可以跟新来的姐妹们说一下什么事情。哦，在这里。好的，手机在这里。然后你点一下扫码登录，把那个码弄出来。刚来错过啥？就是反正我活了这25年，还有1个月26年，头一回碰到这种事情。成功。他网还不好呢。他为啥要爆沟啊？帽子叔叔也问他，你为啥爆沟啊？他说我说姐坏话，我挑拨离间，我怕他曝光我。然后帽子叔叔听了一愣。你们看见那就是有一个帽子叔叔爆笑的文章演的那个帽子叔叔拍大腿笑的那个吗？我当时他说完这句话，我也没有想到他能这么说。他说完这句话，我当时我都要憋不住笑了，我都憋不住了。然后去到那里的时候，然后那里的因为跟上门的他不是同一批嘛，他不是同一批帽子。然后那里办事的帽子他又问说你是为啥？他怎么还在转圈圈？对，这边也在。是我们等我把主体类型的。等我重新再扫一下。然后他又把他刚刚的话复述了一遍。他说我说姐坏话，我挑拨离间，我怕他曝光我。然后那帽子叔叔又问他，那他爆了吗？然后他说没有。他说那你要干啥？你的诉求是啥？还是把那个码给我吧。好。这简直黑历史。人生经验，咋说呢？人生经验。我和这么大看不见这种人，我也是头一次碰到这种人。脑回路清奇。就是他怕他自己做的丑恶事情败露，然后狗急跳墙。爆沟，我也真不知道他咋想的。就是他忽悠人的时候，骗人的时候那么多心眼子，他会不会举你直播间？我又没有指名道姓，你们也不知道他的名字，对不对？我只是在讲故事。发生了点什么事呢？挑拨离间，然后先给备个案，他给自己先备个案，好搞笑啊！真的，他当时我真的好搞笑，他真的。人家问他为什么要爆沟，他说我挑拨离间，我说姐坏话，我怕姐曝光我。他的原话，他还跟2批的帽子叔叔都是这么说的，我在场。然后第二次这么说的时候，厨师也在场，厨师当时都憋不住笑了，都这样子了。他骗啥呀？他是大事小事都要骗一下子。我从来没有在网上说过这些事情，就是我私人的一些事情。还有跟就是我之前跟男朋友相处，或者我在海对面的时候，有一些。别着急，你先讲。跟直播间有没有知道我家能上门上个链接的呀？不会上车了吗？之前我找了一个人来教他，但是教他的时候我在化妆。是的，然后到我们就不太会了。对。他登录后是跳转到这里了，然后我就没有找到相关的。他没登上呀，我这里没有显示登录成功。你再接着再看我登一遍。
他登了以后，他